行政不中立呢，今天民进党吴乃仁呢拿出了一卷录影带，要控诉在台中选举的江启臣，他涉及贿选。那么主要呢是说台中石冈区长利用公帑，那么请支持者吃大餐，而且在这个餐会里头要他们支持特定人士。来看我们的特别报道。人是蔡英文的竞选总干事，今天亲自出马开记者会，公布了一支录影带。他指控台中石冈区的区长王伟成利用水利署补助款70万，分5个梯次招待支持者欣赏歌舞秀、吃大餐，而且过程当中呢，还跟国民党的党工逐桌逐桌的敬酒，要大家投票给马吴佩跟立委候选人江启臣。那么绿营痛批说，这根本就是行政不中立。民进党大动作，由竞选总干事吴乃仁公布疑似贿选录影带，让画面说话。一辆辆游览车载着台中石冈当地居民参加爱护水资源活动，每个人头上却戴着立委候选人江启臣的竞选棒球帽。接着车开到了大歌厅，欣赏门票要价350元的歌舞表演，接着再到餐厅用餐。画面中可以看到国民党籍石冈区长王伟成陪同穿着马吴竞选背心的国民党台中党部青工会团长谢佩珍逐桌敬酒唱双簧，一起拉票。明年就马参加的民众超过1000位，所有的旅游经费都由王伟成以维护水资源为由，向经济部水利署申请70万元所补助。民进党痛批行政不中立，甚至涉嫌贿选。他不但是公务人员，他也是选务人员，石冈区的选务中心主任。这位王区长逐桌敬酒的时候，很明确的、公然的拉票，已经严重的涉及用国家的经费去贿选。选战进入倒数阶段，就防国民党拿出买票奥博，吴乃仁借力使力再次呼吁。有些民众可能不愿意曝光，没有关系，你把拍下来，把资料交给我们，我们替你检举。检举成立了以后，我们会把收到奖金转交给你。马总统一向以清廉自豪，这回石冈乡长动用行政资源假出游征服选，面对绿营投出贿选震撼弹，就看国民党如何接招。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这是民进党出来指控说石冈区的区长疑似利用水利署的补助款招待选民。